两位行人准备通过马路，突然间一阵风雷，上方鹰架直接应声倒塌，眼看就快被砸，两人拔腿狂奔，逃到对接，惊险逃过一劫。 用路人开车经过，倒塌鹰架面积庞大，占用2个线道，现场一度拉起封锁线，禁止通行。随后购物局和施工厂商也赶到现场进行复原。路面随处可见散落鹰架，现场一片狼藉，工作人员也出动怪手机具清除。鹰架倒塌意外就发生在13号下午3点多，台南东区胜利路怀恩街口。当时台南沿海一度吹起8级阵风，市区阵风也达6级。厂商表示，当下没有工程进行，鹰架疑似不敌强风，造成倒塌意外。好险没有人员受伤，也无车辆受损。派遣交通港警力在场疏导交通。 现场道路管制于17时55分恢复通行。伊基本上就是要老屋重建，所以来做这拆除的工作，所以伊外口用鹰架要来防尘螨，互这沙尘。 施工大约1周，有民众表示，前几天经过就觉得鹰架不是很稳，这回疑似被强风吹垮，相关单位花了约1个多小时排除状况，好在没有造成周边严重损失，不幸中的大幸。华讯刘汉生台南报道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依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